打鼾也叫打呼噜，是一种非常常见的现象。据统计，30到60岁的普通人群当中，有超过40%的男性以及超过25%的女性存在打鼾现象。有人说打鼾是睡觉睡得香、睡得好的表现，但其实这种说法并不符合医学上的认知。在医学上，打鼾所发出的鼾声其实是睡眠状态下上呼吸道软组织发生振动所产生的。而之所以上呼吸道会发生振动，往往是由于气流在呼吸道里遇到了阻碍。简单来说，打鼾是在睡觉的时候，呼吸的气流受到阻碍，不通畅而引发的声响，所以医学上也把打鼾给称为鼾症。大家好，我是认真科普的赵博士。尽管并非所有的打鼾都等同于疾病，不过确实有相当一部分打鼾都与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这种可能致命的疾病有关。这期内容我们就给大家说一说，平时爱打鼾的人，当出现哪些迹象时，建议到医院去就诊。节目开始前，麻烦您动动手，关注我，帮忙长按点赞，让更多朋友看到这些医学知识。严格来说，打鼾本身并不算是一种疾病，它仅仅是一种声学现象。按照打鼾频率的高低，可以分为偶尔打鼾与习惯性打鼾。大多数的偶尔打鼾与疲劳、睡眠姿势不当、过量饮酒、感冒鼻塞等因素有关，一般对自身健康的影响较小。而习惯性打鼾则往往提示身体里可能存在更加严重的健康风险，尤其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这种疾病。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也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比较典型的一种表现就是在很响亮的鼾声过后，呼吸突然中断了，持续时间超过10秒钟，并且在睡眠过程中可以反复多次出现。在医学上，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被认为是一种可以引起严重健康后果的全身性疾病。它的主要危害包括以下这几点。第一，频繁的呼吸暂停会引起睡眠中断，这种睡眠中断常常表现为一种微觉醒的状态，就是迷迷糊糊，但并没有完全清醒，自己感觉似乎是睡了一整晚，但其实一直都没有进入深睡眠状态，因此白天会有明显睡眠不足的表现。第二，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一大特点是，呼吸暂停同时伴随有呼吸道气流量的明显下降，这会造成睡眠当中出现低氧血症，导致全身组织器官处于缺氧状态。第三，阻塞性呼吸睡眠暂停不仅是高血压的独立危险因素，同时也和胰岛素抵抗、糖尿病以及动脉粥样硬化性心血管疾病密切相关。第四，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可以升高复杂性心律失常、急性心肌梗死以及脑中风的发生风险，增加猝死的发生概率。第五，还有研究发现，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会增加道路交通安全事故的风险。毫无疑问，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是一种值得我们引起重视的疾病，可现实却是，有相当一部分人都并不知道自己会习惯性打鼾，而知道自己经常打鼾的人，也并没有去就诊的意识。打鼾是个在睡眠状态下发生的现象，尤其是对于那些平时一个人睡觉的朋友们而言，常常容易被忽视。不过，当以下的这些迹象出现时，提示我们有可能存在习惯性打鼾，甚至呼吸暂停，并且有必要去找医生看一看。第一个迹象就是在夜间或早上起床以后，觉得口干舌燥。之所以会产生口干舌燥，主要的原因就是打鼾以及憋气的时候，常常会处于张口呼吸的状态。不过，短暂偶尔的张口呼吸，并不至于引起非常明显的口干舌燥，而一旦出现经常性的口干舌燥，这往往意味着打鼾的情况比较严重。第二个迹象是夜里不明原因出现反复叫醒，睡眠状态断断续续。这种情况多半与呼吸暂停以及低通气所引起的缺氧状态有关。
第3个迹象是不明原因的夜尿增多，也就是大家常说的爱起夜。很多时候，夜尿增多并不能简单的用前列腺肥大或增生来解释。呼吸暂停有时候可以直接影响夜间的肾脏功能，从而引起夜尿增多。第4个迹象是明明夜晚睡眠时间不短，但却经常在白天嗜睡，精神状态不佳，甚至反应迟缓。这意味着睡眠质量严重下降，在没有其他可疑的原因时，应该考虑是睡眠呼吸暂停所引起的。第5个迹象则是针对高血压或者糖尿病等慢病患者的。如果经常出现夜间或清晨血压升高、血糖异常的话，也应该考虑这可能跟睡眠呼吸暂停有关。所以，如果您经常觉得夜里或晨起时口干舌燥，睡觉时容易醒，有不明原因的夜尿增多以及白天嗜睡的话，那么多半这些情况与习惯性打鼾以及睡眠呼吸暂停有关。最好是能够到医院找呼吸内科或耳鼻喉科专科医生看一看。这里相信有朋友可能会问了，这打鼾是睡着以后出现的问题，那应该如何检查呢？对，既然是睡着以后出现的问题，那就应该在睡着以后来进行检查。根据2018版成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基层诊疗指南当中的指导，一整晚的多导睡眠监测，简称 PSG 监测，是诊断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标准手段。而家庭睡眠监测仪，也叫便携式诊断仪，则可以用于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初筛。而不论简易还是标准的睡眠监测设备，主要的目的都是评估人体在进入睡眠状态以后，是否会出现呼吸暂停和低通气的现象，以及这些现象的发作频率。其中有一个指标对于诊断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非常重要，这个指标就叫做呼吸暂停低通气指数，英文缩写 AHI。 它其实指的是睡眠中平均每小时发生呼吸暂停与低通气的次数之和。当睡眠监测技术发现 AHI 大于等于5次每小时，并且伴随有我们前面所提到的这些迹象时，就可以诊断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了。而如果 AHI 小于5次每小时，并且没有这些迹象，则多属于单纯性鼾症。好的，如果您觉得这些医学知识对您有所帮助、有所启发，请您关注我，帮忙点赞并且转发，谢谢。